宝贝儿们，你们爱的带鱼刺身来了，开始吧。把这个都在先尝一尝。一个下去。我自己来。比我还专业。一点都不腥，特别新鲜。皮呢嚼起来梗劲儿的，但是肉呢松软的，挺好吃的。加个辣根儿。拿去煎。挺好吃。再蘸个醋酱。那个几个纸的，谢谢。蒜、辣椒、苏子叶、生菜叶、锅麻窝，再来点醋酱。万能包韩国的生菜，还有苏子叶，不管吃什么都用这2个包着吃。辣根儿。这个带鱼刺身可不是什么带鱼都可以吃的，平时市场上买的带鱼不可以吃，要想吃它的话，必须是海钓刚钓上来的这种带鱼。고마워. 그렇지. 이거 잠깐. 야, 그럼. 海钓刚钓上来的可以吃，它比较新鲜。这个稍微一放的话，哪怕是放几个小时的话，这种带鱼都是不可以吃的。为了给你们拍这个带鱼视频，我们一大早赶了个海，上海边等着那个垂钓的人回来。买回来直接就录视频了。그렇지. 양고. 어때 양고?辣根儿，啊，特别好吃这个带鱼刺身。如果你能买到海钓的带鱼刺身的话，能买到海钓的带鱼的话，你也可以尝一尝这个刺身。